2021申宝女子公开赛在台北高尔夫俱乐部热闹开打，来看到郭艾珍一开赛就火力全开，分别在第13、15、18洞抓下 birdie， 前9洞表现亮眼，让她一度以1杆之差独占领先。但台北球场却在后9洞刮起狂风搅局，郭艾珍吃尽苦头，没有抓下任何 birdie， 还连续2洞吞下 double bogey， 丢掉领先。就我觉得。我就是比较专注，就是把球可能控制低一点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后9的风势可能又更大一点，然后所以影响了一下我的判断跟执行。那后9就没有打得很好，因为还有2天呢，希望今天就是这个经验，不要因为风大就可能改变策略或什么临时做一些想法这样子。而在所有选手饱受狂风折磨时，天才少女吴佳燕意外缴出平稳表现，虽然没有抓下任何 birdie， 却也只吞下1记 bogey， 让她第1回合打完，以总杆数73杆独居领先。10月7号将进行第2轮赛事，选手们能否克服狂风？精彩的申宝女子公开赛持续锁定博斯高球2台。